2026年2月16日，除夕夜，四川宜宾的分会场舞台上，灯光亮起来的那一刻，有一个人走进了镜头。他不是那晚最红的名字，同台的有迪丽热巴，有罗云熙，有张靓颖。但就在那几分钟里，有无数个人在弹幕上打出同一句话：与 quote 谭松韵跳舞跟别人不一样。与 quote 不一样在哪里？说不清楚，就是看着顺眼，就是觉得她的每一个动作都像是长在身体里的，不是练出来的，更不是背出来的。你们不知道的是，这种感觉不是天生的，它是用11岁开始的6年时间换来的。今天我们来聊聊谭松韵，不是那个甜美的耿耿，不是那个活泼的袁今夏，不是那个治愈系的李尖尖，而是被很多人忽略的另一面，一个在舞台上，在琴声里，在歌声中真正懂得用艺术说话的女演员。大多数人认识谭松韵是从《甄嬛传》里那个圆脸圆眼的纯贵人开始的。2012年，她在这部剧里出现的时候已经21岁了，但弹幕里有人说与 quote 这孩子真的像14、15岁。与 quote 这张脸成了她最显眼的标签，甜、嫩、治愈、少女感。接下来是最好的我们里的耿耿，是狐狸的夏天里的黎晏殊，是以家人之名里的李尖尖。角色换了一个又一个，但外界给她贴的那张标签一直没变。可爱的谭松韵，甜美的谭松韵，永远长不大的谭松韵。没有人问过这个笑起来像春天的女生，在没有镜头的地方到底是什么样的。说真的，很多人不知道谭松韵11岁就离开了四川泸州的小县城，独自去成都，进入四川省舞蹈学校，学的是古典舞和民间舞。你可能觉得这有什么大不了的，很多艺人小时候都学过舞蹈啊，但那是不一样的。流行偶像可以用2年时间把一套编舞练到肌肉记忆，但古典舞和民间舞的训练不是在练动作，是在练一个人的身体语言，气息怎么沉，腰怎么转，力道从哪里来，又从哪里收。手眼身法步，每一个细节都有它的规矩。这6年，谭松韵在练的是一种对身体的理解，而这种理解是不会随着年龄消失的。一直到后来，有观众在《旋风少女》里看到她的动作，才开始意识到，哦，原来她不只是与 quote 会跳舞与 quote 那么简单。但就在她要用舞蹈走下去的时候，一个意外打乱了她的计划。她想考大学，想考北京电影学院。为了备考，她去成都补习文化课，但途中她中途跑回了剧组拍戏，毕竟15岁的她已经开始接戏了，机会来了，她没办法放手。结果专业课考了四川大学第4名，文化课差了整整20分，没考上。换作是你会怎么选择？谭松韵选择了复读，顶着家里人的压力，顶着经济的紧张，放下了已经跟了她多年的舞蹈，一心备考，死磕北京电影学院。2007年，她考上了。那一年，她17岁。如果你们觉得这已经够励志了，那接下来这部分可能会让你们重新定义与 quote 全能与 quote 这2个字。很多人知道谭松韵会跳舞，但说到她会唱歌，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演员跨界吗？唱唱而已，能好听到哪里去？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她的唱功在业内是被认真讨论过的。我们先说一个细节，在综艺节目《向往的生活》里，谭松韵抱着一把尤克里里，没有伴奏队，没有混音，就这样在镜头前弹唱了一首她自己写的歌，叫《说走就走可以吗》。唱的是与 quote 去大草原与 quote 与 quote 穿白球鞋与 quote 那种轻描淡写的向往。很多人看完之后说，她的声音里有一种东西说不清楚，就是很舒服，很干净，像窗户开着，风吹进来的感觉。这不是刻意营造出来的效果。无修音的环境下，咬字、节奏、换气，它每一处都没有问题。但更能说明问题的是另一个场合。湖南卫视跨年夜，谭松韵和徐佳莹同台合唱了《一样的月光》。徐佳莹是什么水平？大家都知道，台湾顶级创作型歌手，
现场发挥极其稳定。很多人本来就是冲着徐佳莹去的，结果那晚的弹幕出现了很多人不约而同写下的一句话：与 quote 谭松韵全程全开麦，没有因为旁边站着专业歌手而失色。与 quote 这句话听起来很简单，但如果你知道演艺圈有多少人在这种场合会选择半开麦保险，你就会知道这句话背后意味着什么。如果你们也觉得这件事值得更多人知道，记得点个赞，让更多人看到谭松韵真正的样子。说回她的声音，谭松韵的嗓音有几个非常明显的特质。第一，清透。她的音色本质上是偏中性的清亮，不是那种刻意经营的甜腻感，而是自然生长出来的干净。第二，她会用气声。在高音区，她不选择用力顶，而是让声音变轻变薄，用一种呼气感承托音符。这在技术上叫做 breathy tone， 是很多专业歌手会主动练习的技巧，而谭松韵用起来像是本能。第三，情感。她在路演现场清唱《爱比星光美丽》的时候，唱到情绪深处，眼里含着泪，声音里带着那种微微的颤。有观众说，与 quote 她不是在唱歌，她是在把角色带出来了。与 quote 这种感染力不是靠技术训练出来的，是靠真实的生命经历托底的。不想在这里把那件事说得太重，但2018年的冬天，谭松韵的妈妈在路上散步，被一辆肇事逃逸的车撞倒，抢救了20多天，还是走了。那之后，她没有停下来，她继续拍戏，继续唱歌，继续站在舞台上。有些人，他们的声音里有一种重量，不是技术给的，是时间给的，是精力给的。评论区告诉我，你第一次注意到谭松韵的唱功是在什么时候？现在我们可以回到最开始那个问题了。2026年除夕夜，那个站在央视春晚舞台上，动作和别人与 quote 不一样与 quote 的女孩，那种不一样究竟从哪里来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她从来没有真正放下过舞蹈。当大多数转型做演员的人选择把舞蹈留在简历上，谭松韵选择了把它带进表演里，带进每一个角色的身体语言里，带进每一次舞台亮相的每一个细节里。舞蹈基本功训练出来的不只是腿的柔韧度，不只是旋转的稳定性，更重要的是一个人对自己身体的认知能力，是对节奏和空间的感受力。这种能力会渗透进一个人做任何事情的方式里。跳舞是这样，唱歌是这样，演戏也是这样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聊到谭松韵的时候，必须同时谈论她的舞蹈、她的歌声、她的乐器，不能拆开来看。因为这三件事在她身上是同一件事。说到这里，我想聊一个更大的问题。在当下的娱乐圈里，与 quote 全能艺人与 quote 这4个字已经被用烂了。每隔一段时间，就会有一个新人被包装成与 quote 唱跳俱佳、实力派、颜值派兼备与 quote 的全能选手推出来。但你们有没有注意到，这些人里真正经得起现场考验的少之又少？原因其实很简单，真正的全能需要的是时间，是在聚光灯亮起来之前，那些没有人看见的年份。谭松韵11岁进舞蹈学校，17岁才考上电影学院，入行之后又在配角里磨了将近10年，才真正站到了主角的位置上。他走的这条路不快，但每一步都踩实了。这就是第一点，才华需要时间，不是2年速成课能给的那种时间，是你在没有人鼓掌的地方，一个人重复做一件事的那种时间。第二点，真正的多才多艺，不是会做很多事，而是每一件事都有自己的深度。谭松韵跳舞是有古典舞底子的跳法，不是综艺感的舞蹈。她唱歌是敢开拳迈站在专业歌手旁边的唱法，不是刷存在感的清唱。她弹琴是可以当场创作、当场表达的方式，不是才艺展示的道具。这是有区别的。第三点，也是我想说的最后一点，有些人你以为你了解他，因为你看过他的戏，因为你记住了他的笑脸，因为你觉得他的人设已经很清晰了。但直到有一天，
你听他开口唱歌，听他随手抱起一把尤克里里在镜头前弹唱，看他站在春晚的舞台上，让身体随着音乐自然流动，